汐止康告坑溪逢溪护渔三年成效很好，不过下游掏空，今年市府水利局也是做了固床工，还有掏空补墙改善，只是一再的施工，再加上每年清淤，难免对逢溪护渔的溪流生态造成了冲击，是不是有更一劳永逸的方法？九号下午议员白佩如服务处就邀请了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看。站在桥上看下去，只见前阵子市府水利局施作的固床工及掏空补墙都已经改善完成，不过看着堆在两岸石龙底下的土石堆，却让地方很不满。因为大雨一来冲刷，全又回到了溪里头。每年都花钱清淤，大型机具进场施工，却让好不容易逢溪护渔的生态受到严重冲击。因为康康关系每年都在疏浚呐，然后在好像波破网啊。那我这次就是建议议员说，是不是哈？我们水利局这边呢，来编个预算，然后在那个生态公法的最下一层哦，把它做一个水泥哈，水泥柱了，等于是做一个基础。不然呢，每年哦，一到大雨的时候，像康澳根基市哈，只要雨下很大，水就很大。生态公法哈，因为部分呢，其实年限已到啊，就是几乎都已经哦，大部分损害。那也每一年都来这个，请水利局跟公所来维护这样子，所以今天最主要就是并同这个水利局啊来会勘，要求呢回去呢将这一段护岸呢、研究呢设计。有没有更一劳永逸的方法？在接获澄清后，九号下午议员白佩如服务处也邀请了市府水利局、公所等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。因为这一段之前的整治是采取生态工法，只是石龙经过十几年的冲刷都有损坏掏空，而且都要施工整修，再加上每年清淤破坏溪流生态，所以里长希望能够像前半段一样，在底下都施作长长的水泥基础。啊，施工哦，水泥水流下去哦，啊，我们很不容易哦，把它顾到一两年，鱼都长大了。那珍贵的像鳗呐、那个毛蟹啦，一些比较珍贵的鱼群啊，都经过施工哦，都死掉。那我想，倒不如是水利局没有经费的话，那是不是每年固定看是做左岸还是右岸下面那个基础工把它做好。在整治的这个方式呢，都是呢将这个河道呢用清淤的方式来处理，所以呢这个这么多年下来呢，一直没有办法做一个完整的整治。水利局呢会将这个整段的这个损坏的情形呢，这个回报到水利局然后讨论呢，这个由顾问公司来设计呢，适当的工法呢，来整治这一段的。希望水利局能够将这一段损坏状况做检视，并且对施作工法进行研议，找出最适合的方式，将康告坑溪掏空做完整的修复。记者陈慧琳，汐止采访报道。